小心国道上的拦车恶煞。那么这次呢，发生在宜兰的雪穗前，当时这两名男子疑似因为行车纠纷，结果呢，他们把国道当成了停车场，车子一停之后呢，他们拦下了后方的车辆，两人下车狠狠地瞪着这位驾驶才离开，让当时对方吓坏了。故意咬他。银白色的小客车放慢速度，可以阻挡后方的轿车，两台车子都停了下来，两名男子走下车，一人走到后车想找人理论，另一个人则是恶狠狠地瞪着后方驾驶，两名拦路恶霸的嚣张行径全被拍下。前车在车道上骤然减速和停车，然后迫使后方的车辆停车。事发地点在国道五号北上蓬山隧道前，三月间两台车疑似有行车纠纷，银白色轿车不顾后方车流，直接把国道当临时停车场，故意拦车，凶狠眼神跟挑衅模样吓坏后方驾驶。初步检视影片哦，并没有对后车有直接的攻击或其他的危险动作。由于民众提供的检举画面只有一部分，前半段的过程如何并不清楚，但是在国道恶意拦车就是不对，不管行车纠纷是谁挑起，已经依据拦车恶霸的车牌寄出罚单。中天新闻林医生林雨臻宜兰采访报道。